也许我不是世界上最好的老公，但是我也是世界上最疼你最爱你的老公。希望有一天当我老了什么都不记得的时候，爱你是我只有一个忘记的东西。你一直都说以前太容易接受我做你的男朋友，然后没有一个真正的告白。我希望我今天的告白跟宣誓可以让你毫不犹豫地说出我愿意这三个字。李佳颖，你愿意做我的妻子吗？我愿意，因为是你，我愿意赌上自己的一生和你去面对生活中的柴米油盐。因为是你，我愿意和你携手去面对未来的每一个未知和起伏。希望我们可以一同蜕变，一同长大，在一起慢慢变老。最后我想说，我爱你，余生因为爱你。Are you ready? By the way, I ask, I'm not sure I am. What are we waiting for? 今天我很开心，因为我等了那么久，终于等到了我们婚礼的这一天。今天是我们在一起的第3090天，也是我们浪漫人生中的起点。还记得我们刚刚在一起的时候，我们就要远距离，我们跟其他人不一样，人家有热恋期，我们就要隔着7个小时来 video call 才能看到对方。那段日子真的是辛苦你了，但是我们也是熬过了。在今天之前，尤其是婚期越来越近的时候，我一直都很焦虑，担心哪里安排的不够好，担心会不会下雨，如果下雨的话，是不是精心准备的婚礼就毁了。但此时此刻站在这里，这些顾虑好像显得不那么重要了。谢谢你陪我走过这个风风雨雨，虽然我并不富有，你不体贴也不浪漫，但是你还是一直不离不弃的待在我身边，支持我，陪伴我，疼我，爱我，还有包容我，做我最强大的后盾。希望很久很久以后的你还会记得我现在满心欢喜穿着白纱嫁给你的样子。相比你最想听的我爱你，我更想对你说谢谢你，谢谢你愿意给我一个很完美的婚礼，谢谢你在我追求完美的时候愿意迁就我，谢谢你总是包容我的小情绪和任性，谢谢你愿意接受一个不怎么完美的我。